政治的话题来关心，新北议会民进党团批副市长刘和然代理市长于法无据，竟然还坐在市长的座位上，质疑八年前的新北市长朱立伦请假选举的时候，当时候的副市长侯友宜他都不敢。那么刘和然就解释了，是他没有注意到细节，事后也撤下了市长的名牌。我想今天就是府会互相尊重，市长依照规定请假。啊，既然依照规定请假，不管我是用什么方式职务代理，我可以说明让你们很清楚。新北市议会民进党议员举牌抗议，拒绝代理市长刘和然上台接受被询，要侯友宜回来面对。对外都是自称副市长，你何止是职务代理，你简直是太上皇。我没有那么厉害了，谢谢议员，我没有那么厉害。议员气到把侯友宜人形立牌放到质询台上，双方持续僵持，议事才进行九分钟就暂停十五分钟，而让刘和然成为箭靶的还有这个。座位上明明摆着市长牌子，刘和然却大喇喇坐下。民进党议员秀出八年前时任新北市长朱立伦请假选举，侯友宜当代理市长也没坐上市长座位。副市长已经坐在现在朱副市长的位置，那我就顺势一坐下来。所以也是昨天大家这个提醒到，我看到这个牌子是市长，我会来问你。好，我说我自己没有注意到，所以我就看到。所以他在你前面，你没有注意到。我证明我们侯市长在这个细节的注意，所以你有细心。你也觉得你不应该坐在位置？我当然不如我们市长。刘和然回到原本市长座位，默默撤下市长名牌。绿营不止紧咬侯友宜落跑争议，就连代理市长座位逾越分界也成为攻防话题。记者宋浩报道。